Many years ago, when I was 多年前，我念大学的时候，都是从收音机聆听总会大会的，因为我们的公寓很小，没有电视。大会的每一位演讲者都很杰出，我总是享受着圣灵浇灌的美好感受。我记得很清楚，有一位总会持有权柄人员谈到了救主和圣公，然后做了火热有力的见证。圣灵向我的灵魂证实，他说的句句都是实言。那一刻，我毫不怀疑救主是活着的，也不怀疑我所体验到的就是个人启示。这启示向我证实，耶稣基督是神的儿子。我是在8岁接受洗礼和证实，获得圣灵恩赐的。那真是个美好的祝福。然而，从此以后，随着我日渐成长，以种种方式体验圣灵的恩赐以后，那项恩赐就变得越来越重要了。我们从孩提时代成长到青少年，再进入成年，这一路上往往会遇到挑战和经历，让我们知道必须经由圣灵来获得神的帮助。遇到困难的时候，也许会自问，解决问题的答案是什么？我怎么知道该怎么办呢？我经常想起摩尔门经理李海教导家人福音的那段记载，他把启示和教导讲给家人听，告诉他们后来会发生的事情。尼腓于是去寻求主的指引，让自己更透彻地了解父亲的教导，他因此获得提升、祝福和灵感，知道父亲的教导都是真实的。这样做促使他小心翼翼地遵行主的诫命，过正义的生活。他获得的就是引导他的个人启示。相反的，他的哥哥们却争论不休，因为他们不了解父亲教导的事。尼腓于是提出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：你们有没有求问主？哥哥们的回答很差劲。没有，因为主没有让我们知道这种事。尼腓把握这个机会来开导哥哥们如何接受个人启示。他说，你们不记得主说的事吗？如果你们不硬起心来，而用信心求问我，相信你们必能得到，必努力遵守我的诫命，这些事必向你们显明。获得个人启示的方法其实很清楚。首先，我们需要有获得启示的渴望，而且绝对不可以硬起心来，然后要用信心去求问，真心相信能够得到解答，最后还要努力遵守神的诫命。按照这个方式做，并不是意味着每一次求问神之后，答案就会立刻出现，而且还告诉你各个步骤的细节，而是意味只要确实遵守诫命，用信心求问，答案就会依照主自己的方式和时间来到。小时候，我以为个人启示或祈祷的答案都会透过听得见的声音来到。的确，有些启示确实是透过真实的声音来到。不过，我也渐渐了解，圣灵其实会以许多方式说话。教义和圣约第六篇中说明了获得启示的几种方法。因为你已求问我，看哪，每次你求问，都得到我灵的教导。我启发了你的心智。关于这事，我不是将平安的感觉放进你的脑海中吗？我们从其他经文里还学到更多获得启示的方法。我将借着临到你并住在你心中的圣灵，在你的意念和心中告诉你，现在看哪，这是启示之灵。我会使你胸中燃烧，这样你就必觉得那是对的。我要把我的灵给你，
启发你的心智，使你的灵魂充满喜乐。我们研读经文，聆听并遵从先知和教会其他领袖的忠顾，努力过中性而且正义的生活时，最能够经常得到个人的启示。有时候灵感来自于一节经文，或者某篇大会讲词里的一句话，答案也可能就出现在初级会小朋友美妙的歌声里呢。这些全都是启示的形式。在福音复兴的早期，许多人勤勉地寻求启示，因而获得祝福和灵感，知道该何去何从。舒伊丽莎姐妹曾经受到先知百翰扬的指派，前去协助鼓励和教导教会的姐妹。她教导他们，每位妇女都可以获得灵感，来指引个人的生活、家庭和教会责任。他说，告诉姐妹要谦卑而充满信心地去履行职责，这样神的灵就会与他们同在，在他们付出的一切心力上祝福他们，让他们寻求智慧而非力量。他们有多少智慧，就能发挥多少力量。恕姐妹教导姐妹们要寻求来自于圣灵的指引。他说，圣灵会满足人心的一切渴望，填补每一种空虚。当我充满那种灵的时候，我的灵魂感到满足。乌西铎会长曾经教导，启示和见证来临的时候，未必会惊天动地。对许多人而言，见证是以一次一点点的方式缓慢来到。他又说，让我们热切地寻求个人的启示之光，让我们恳求主在我们的心思和灵魂中燃起信心的火花，使我们能够接受和认出圣灵的施助。面对日常生活的挑战时，见证自然会受到强化和巩固。有的人得和难缠的健康问题搏斗，有的人深陷财务危机，有的人在婚姻或教养儿女方面遇到困难，有的人则饱受孤单寂寞之苦，或者未能如愿实现梦想。然而能够帮助我们通过种种考验和艰难时刻的，正是我们的见证，加上对主耶稣基督的信心，以及对救恩计划的认识。在《我国度中的女儿》这本书里，我们读到海威·毕瑞考姐妹的故事。她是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期间饱受忧伤贫困之苦的一位德国妇女。由于充满爱心和慈悲为怀的天性，使她即使在生活极其匮乏的时候，仍然愿意把食物分给一位濒临饿死的战俘。后来有人问他怎么能在面临这些考验时保守见证，他说，这段时间不是我保守了见证，而是我的见证保守了我。拥有坚强的见证并不意味见证能永远维持不变，我们必须加以滋养和巩固，见证才能具备足够的力量来支持我们。这就是我们要常常聚在一起的原因之一，因为这样一来，我们才能领受圣餐，更新圣约，被神美好的话滋养。被神美好的话滋养，能保守我们不断进行祷告，仅依赖基督的功劳。基督是我们信心的创始者和完成者。大卫·贝纳长老曾教导，只要适当的寻求，并且应用这启示之灵，我应许你们会在主的光明中行走。有时候启示之灵会立即强烈地发挥作用，有时候则是隐约缓慢地出现，而且常常是那么的细微，以至于你甚至察觉不到它的存在。不过无论你用哪种方式获得这项祝福，它的光都会照亮扩大你的灵魂，启发你的悟性，指引和保护你和你的家人。主希望透过指引、智慧和引导来祝福我们的生活，他希望把他的圣灵浇灌在我们的身上。我要再说一次，要获得个人启示的话，首先需要有获得启示的渴望，绝对不可以硬起心来，然后要用信心去求问，真心相信能够得到解答，最后还要努力遵守神的诫命。
这么一来，当我们寻求问题的解答时，他必会以他的灵祝福我们。我为此见证，奉耶稣基督的名，阿们。